去年11月13号，法国首都巴黎遭遇了史无前例的系列恐怖袭击，七处地点几乎同时遭袭，最终超过130人死亡，300多人受伤，死伤者大多是平民。那么，极端组织伊斯兰国随后宣布对此负责。昨天，巴黎举行了纪念活动，总统奥朗德走访了遇袭地点，为纪念碑揭幕，向遇难者表达哀思。上午9点，纪念仪式在第一站法兰西体育场拉开序幕。在总理瓦尔斯、内政部长卡泽纳夫的陪同下，奥朗德抵达现场。他亲手接下了覆盖在体育场门口纪念碑上的法国国旗。随后，奥朗德献上花圈，并带领现场所有人为遇难者默哀。遇难者家属以及袭击的幸存者也来到现场，献上鲜花寄托哀思的同时，也希望噩梦永远不要再上演。短暂的仪式过后，奥朗德一行前往位于巴黎市内10区和11区的几处遇袭餐馆。在巴黎市长伊达尔戈的陪同下，奥朗德来到袭击发生的街道，为街角的纪念碑一一揭幕。一年时间转瞬即逝，然而如今法国人并没有摆脱恐袭的阴影。在纪念仪式进行的同时，法国总理瓦尔斯向英国广播公司 BBC 表示，法国政府会采取必要措施保护民众，因此可能继续延长全国紧急状态。此次纪念活动的最后一站将是伤亡人数最多的巴塔克兰剧院。东方卫视编辑报道。